妹妹是吗？好，请稍等。轻松点杯咖啡，走到隔壁位置坐下。但这里不是咖啡厅，而是转型后的老字号书店。小朋友拿着自己的手作作品，玩得不亦乐乎。这里就是金石堂书店转型后的样子，很不一样。而原本宣布十二月底和一月相继要熄灯的新北极天母店，现在在民众支持下，决定继续营业。金石堂书店和其他实体书店一样，都面临困境。但因为策略转型，今年还要扩店七间，还与百货结合门市，年底更预计在台中 Outlet 增店，主打亲子互动及手作体验。现有的街边店，我们会做一些体制调整。那当然，我们会导入很多跟这些策略联盟伙伴的一个配合的一个新形态的店型。实体书店转型主要就是要把库存减少，扩大体验空间，加入更多专业主题策展，强化多元行销。就是多了一个选择，而且还有它是新加座位，比较方便，可以拿这些书，不像之前一样都放得很高。如果能继续开的话，爱书人会有地方去。有实体书店怕生意不好，想办法转型，但也有网络书店急着要发展实体通路。实体书店的价值应该在于它的品牌形象的打造上面，跟传统的街边的书店其实是不一样，因为它人潮是不够的。博客来的部分其实应该也是，因为它希望有更多的品牌的一个声量。第一家的这样子一个实体书店的出来之后，它也可以试试看水温。去年底和超商合作打造咖啡和烘焙专区，抢攻复合行销。实体店面是优势还是负担，就看业者怎么定位，如何转型。全新的阅读体验必定能再成为主流，拼出商机。记者倪世刚、邱雨婷台北采访报道。